第1171章红军欲收秦军。杨戬、孙悟空和李元霸的神情顿时古怪起来，秋奇真人还以为他们羞愧，不好意思再夸大其口，我可是入圣强者，你们错过此次机会以后就很难再有。秋奇真人温声道，他能看得出来孙悟空和李元霸天赋极高，他们的气血比同境界的妖怪都要强大，让他怎能不动心。孙悟空憋不住愤怒骂道，滚你娘的。此言一出，秋奇真人的脸色瞬间难看起来，你们找死，收你们是你们的福气，还敢如此粗鄙。秋奇真人怒喝一声，右手朝虚空一按，法力凝聚成一只巨手往下压去。孙悟空和李元霸只感觉视野一暗，那只巨手就要拍到他们头上，这时巨手忽然停滞在空中动弹不得，距离孙悟空和李元霸相距不到5米，看得两妖冷汗淋漓。秋奇真人愣了愣，眉头紧皱，催动法力想要操控巨手落下去，但无论他如何催动，那只法力巨手就是不动，仿佛有什么无形巨力束缚着，让他无法下降。哼，天穹之下忽然响起一声闷哼，紧接着秋奇真人如遭重击，吐血倒飞出去，身形如流星，眨眼间就穿透层层云海，消失于星空深处。孙悟空和李元霸愣在原地，似乎想到什么，两妖兴奋地朝虚空一拜，伏羲，秦军曾让伏羲暗地里保护他们，也告诉过孙悟空和李元霸，若是伏羲出手，两妖不得叫出伏羲的名字。天地再次恢复平静，经历了这个小风波，孙悟空和李元霸变得更加轻松，有伏羲在，他们怕啥，安心的切磋战斗就好。于是两妖直接跑到天地尽头，全力大战起来，使得该星球的本土生灵惊恐不已。身处另一方星球的伏羲闭着眼睛，嘴角抽搐，很是无语。时光荏苒，神话道场内又过去1500年。叮，恭喜宿主突破大罗史先进后期，秦军势如破竹。听着红军的讲道，即便他还未成圣，依旧让秦军收获匪浅，不愧是道祖所讲的法言玄奥无比，若是能悟，日后修行将平步青云。这还是未成圣的红军，成圣后的红军紫霄宫讲道又是何等风采，河道后的红军又达到了怎样的高度。一时间秦军对山坡顶端的红军产生浓郁兴趣，满山遍野的七彩花朵绚丽无比，甚至隐隐掩盖红军的身形。秦军开始调理法力，刚突破的他法力汹涌，溢散出来的气息都让周围成千上万的生灵胆寒不已。待他气息稳定后，红军却是忽然停了下来，天地间第一次讲道就到现在，尔等所悟多少都是各自造化，你们不必积恩于我，我也是为了自己。红军缓缓起身，话音落下，一道光华破开云雾落下，照在他身上，强光闪耀，饶是秦军都不禁眯起眼睛。功德，这股功德可比秦军获得过的功德都要大。天地间第一次讲到授法，对万灵的进化有着史诗性的推动，所以天道无比阔绰，但这笔功德依旧不足以让红军成圣。秦军曾在神话商城里兑换过红军的资料，据说红军虽然功德无量，却依然是靠着斩三尸成道，使得秦军猜错，以前他认为红军也是靠功德成圣，一是讲到功德，二是终结龙汉初劫的功德。强光散去后，红军悬浮在空中，衣袍被吹得烈烈鼓动，仿佛随时会羽化成仙。红军俯观下方所有膜拜着他的生灵，脸上露出若有所悟之色。叮，宿主即将离开神话道场，系统提示音在秦军脑海里响起，秦军意识开始恍惚起来，红军准备离去，忽然想到什么，目光看向秦军，此子身怀紫薇地心道果，天赋异禀，每逢突破又不骄不躁，足以成为我的首徒，共参大道。红军如此想到，当即便要传音给秦军。这时秦军忽然凭空消失，悄无声息，看得红军眼神一凝，神识往各个方向铺开，却未能捕抓到秦军的气息。怎么可能，红军脸色阴沉下来，他竟然追踪不到秦军的气息，莫非秦军背后有大能，亦或者秦军本身就不俗，只是低调来听讲。红军的心开始混乱，同时深深记下秦军的面容，他相信日后总有一天他会再遇秦军。秦军睁开眼睛，昏暗的洞穴，他一双紫眸散发着金光，眉心间还悬浮着一朵紫焰，使得他好似黑暗中的邪魅。他缓缓向洞外走去，还未走出洞口，他就听到外面震天的轰鸣声，时不时还夹杂着孙悟空的怪叫声，这两个家伙。秦军无语，待他走出洞穴，阳光照入眼帘内，让他有种恍若隔世的感觉。无论是神话道场还是时空绝地，虽然时间流逝速度缓慢，但对于秦军来说并不慢，3000年时间可不短，接下来该去玄池了。秦军嘴角上扬，大罗史先进后期的他有自信锤爆入圣，玄池注定是他的舞台。想罢，秦军向天穹飞去，远处战斗着的孙悟空和李元霸感受到他的气息，连忙飞来，一行三人迅速离开这颗星球。星空之中不计其数的陨星漂浮着，密密麻麻如同尘埃，
咻，一道烈焰身形迅速从中穿过，赫然是东皇太一，他速度提至极限，似乎在逃避什么。轰隆隆，只见一颗无比庞大的火球带着席卷八方的气势追来，沿途撞上的陨星全都被撞碎，碎石弥漫，硝烟飞舞。太一，你还要逃到哪儿去？帝君威严的声音响彻整个星空，使得前方被太阳真火包裹着的东皇太一听得肝胆欲裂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他要追杀我？东皇太一整颗心被愤怒和绝望占据，他和帝君可是兄弟，一起从太阳星孕育而出，相互扶持无数载，为何今生一见面帝君就对他动手？他无法理解，几乎就要暴走，被背叛的怒火在他胸中熊熊燃烧。就在这时，帝君所化的巨大火球已经来到他背后，与巨大火球相比，东皇太一显得无比渺小。第1172章第一天骄。轰，帝君所化的巨大火球蛮横的撞在东皇太一身上，双方修为差距太大，东皇太一当即吐血飞出去，一路撞碎一颗颗陨星，径直飞出去数千万里，方才停下来，他只感觉浑身骨头寸断，各个部位都是撕裂般的疼痛。太阳真火迅速收缩，帝君显露原形，一身霸气凛然的金衣被太阳真火附着，他冷着脸，威严无比，看向东皇太一的目光充满了恨铁不成钢之色。孽畜，陛下一而再再而三的放过你，你还想着违抗他？帝君沉声怒喝道，他可是深知秦军掌握着怎样的力量，别说现在的东皇太一，就算前世巅峰的妖族天庭也奈何不了秦军。东皇太一闻言眼睛瞬间红了，陛下，哪位陛下？东皇太一差点疯了，帝君竟然称其他人为陛下，他们可都是天帝，怎能如此地位卑贱？大秦天庭，秦天帝，帝君的声音充满神威，使得秦天帝三个字在宇宙中久久回荡。此中巅峰后，秦军已经成为帝君的信仰，即便他身怀野心，也不会想着背叛秦军，打从心底里对秦军死心塌地。秦天帝，东皇太一双眼暴突，血丝遍及眼球，又是他。东皇太一就想不通了，为何秦军如此神通广大，总能收服前世的强者们，现在连他兄长也被收服，难道秦军是这方宇宙的天道化身？看到东皇太一咬牙切齿，似乎冥顽不灵，帝俊脾气爆发，骂道，愚蠢，你就不能放下前世的高傲吗？今生不同往事，你再执拗下去，为兄怎么救你？他不可能为了东皇太一背叛秦军，更何况他儿子六金乌也为秦军效力，按照秦军的发展趋势，三千大世界迟早落入其手中，得罪秦军等于未来无立足之地。东皇太一满心愤怒和屈辱，怎会被帝俊劝服？当即他长笑一声，滚滚太阳真火从他体内爆发，气势鼎盛，入圣境圆满。这厮离开天外后，到处吸收太阳星的太阳之火，使得修为飞跃，已经达到入圣境圆满，但和显圣境圆满的帝君相比完全不够看。咚，镜中虚影从东皇太一体内溢出，迅速膨胀，将周围的陨星全都撞碎。帝君面色如常，冷哼道，混沌中，你现在的修为能驾驭他吗？除了防御有何用处？东皇太一破口大骂道，总比你的河图洛书落在伏羲手中强。话音落下，帝君双手抬起，河图洛书悬浮于掌心中，搅动周遭的灵气。东皇太一的表情瞬间凝固起来，河图洛书怎么又回到帝君手中？下一秒他似乎猜到了什么，面目狰狞起来，秦天帝就是如此收买你的吗？东皇太一气得浑身颤抖，当即顶着金钟虚影向帝君撞去，不自量力。帝君收回河图洛书，右掌拍去，对付入圣境圆满的东皇太一，他根本不需要使用河图洛书。筋斗云驰骋星空之中，距离秦军从神话道场中离开已经过去10日，他们距离玄池越来越近，最明显的特点就是沿途飞过的生灵越来越多，所路过的星球几乎都已经被霸占，各个气息强横，外露出来，宣示主权。啧啧，想要进入圣门的天才真多。孙悟空满脸兴奋地望着前方，到了这里，星辰越发密集，而前方有霞光照耀，想来那就是玄池。李元霸点头，他已经感觉到战斗的气息。轰，前方忽然传来巨大轰鸣声，只见两道身影交错穿梭而来，不停地膨胀，修为都在大罗史仙境中期以上，看得孙悟空和李元霸暗自心惊，随随便便就能遇到大罗史仙在交战。秦军闭着眼睛无动于衷，轻声道，估计入玄池没有那么简单，三千天骄榜上数千名天才，再加上其他各势力推荐的天才，数量已经达到极为庞大的地步，圣门不可能收这么多天才进去，几乎把整个宇宙的顶尖天才囊括在内，最好比试一番。李元霸嘿嘿笑道，看似病鬼的他十足的战斗狂。秦军微微一笑，并没有接话，接下来他们要去和圣门使者裘无玉见面，若有圣门使者带路，他们进入圣门更加方便，而裘无玉还被万劫玉虫操控，秦军不担心他会耍诡计继续前进。他们接连遇到天才交战，使得玄池周围的气氛无比紧张。与此同时，一颗如同月球般的光秃星球上，第二天骄叶南风和第三天骄司空精玄缓缓落下，在他们前方，帝天吴和第四天骄昆曲盘坐在地上修炼，感受到叶南风和司空精玄的气息，帝天吴和昆曲同时睁眼。叶南风，司空精玄，昆曲眯着眼睛喃喃道，表情有些戒备。帝天吴面无表情，轻声问道，不知两位为何而来？
他的目光不着痕迹地从司空惊玄身上划过，让人很难注意到。叶南风用沙哑的声音说道，过来聊聊罢了。萧如水已经突破显圣境，你们可知萧如水这个名字一被说出来，帝天无和昆曲顿时脸色巨变，此人正是当代第一天骄。当宇宙都在传颂帝天无百万年难遇一次的名头时，使得第一天骄之名反而变得神秘起来。帝天无确实妖孽，百万年难遇一位，但和萧如水相比还是太年轻，只有天骄榜前十的人才知晓萧如水的恐怖。萧如水的天赋绝对不逊色于帝天无，只是太过低调，常年闭关或者在宇宙边缘磨练，使得他的名气并没有帝天无那般轰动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萧如水霸占三千天骄榜已经四万年，据说萧如水这一次也来了。司空惊玄轻声道，使得帝天无和昆曲脸色更加难看，有萧如水在，他们的锋芒势必会被压制一分，尤其是萧如水已经突破显圣境，跻身入宇宙绝世强者之列，来了就来了，以他的天赋进入圣门，又是一名扬北名。昆曲深吸一口气道，提起萧如水，他脸上满是无奈，当世天骄中唯独萧如水他心服口服。第1173章混沌紫金棒，萧如水要来，使得帝天无和昆曲再无兴致修炼。叶南风和司空惊玄就地而坐，等待玄池打开。其中司空惊玄坐到帝天无左侧，轻声问道，听说神皇震怒。帝天无微微低头回答道，对我有些失望。司空惊玄一听，轻声宽慰道，神皇久居羽边，难得花时间对待一名弟子，他对你失望说明他很看重你，别气馁。神皇在宇宙中并不出名，只有一定地位的强者才可能打听到他的一些资料，他就仿佛禁忌一般，与先前的圣门一样不被人所知。帝天无深吸一口气，目光坚定道，放心吧，我会努力的，我的目标可是超越他。说到这儿，帝天无的眼神充满了斗志，似有熊熊烈焰在燃烧。司空惊玄微微一笑，美丽而端庄。昆曲和叶南风闭目对此熟视无睹。另一边，秦军三人按照求无欲所留下的讯息来到一方蓝色星球中，凭借着万劫玉虫，秦军已经能感觉到求无欲的存在。大概过去一炷香时间，秦军三人便在一处山谷中寻得求无欲。山谷内除了求无欲，还有数十位生灵盘坐修炼，十分安静。一感受到秦军三人的气息，数十位生灵全都睁眼。这时求无欲腾地一下站起来，紧张地望着天空，让一些生灵暗自诧异，来者是谁，竟然能让圣门使者起身相迎。很快秦军三人落地，求无欲拱手舔着脸笑道，终于等到您。秦军淡漠的点头，扫视山谷内数十名生灵一圈，便收回目光问道，玄池具体还有多久开？两人对彼此的态度让数十名生灵面面相觑，他们心中都充满了震惊。如果他们没看错的话，求无欲似乎对秦军和很恭敬，仿佛秦军才是圣门使者一般。不确定，应该就是这些天。求无欲摇头道，他虽是圣门使者，但可不知圣门的重大情报，何时开玄池天知道。秦军点头，当即转身向山谷的一处无人角落走去，其余生灵则窃窃私语起来，此人到底是谁？三名大罗而已，怎会让圣门使者如此看重？不清楚，或许他们有不为人知的关系吧，羡慕嫉妒，区区大罗使仙值得圣门使者如此对待，看来圣门使者也不过如此。数十名生灵皆是天才，其中不乏入三千天骄榜的天骄，个个心高气傲，自然不服秦军。求无欲则郁闷起来，说好的两人，秦军却多带了一人，但他无法忘记万劫玉虫带来的痛苦，只能憋着不敢有意见。以他的能力多带一人入玄池又算得了什么？山谷很快又恢复平静，生灵们各自修炼，互不打扰。随后几日陆续有生灵来到此山谷，皆是求无欲招纳的天才。三千大世界，无数小世界，天才如繁星一般多。五日后山谷终于不再平静，你们听说了吗？帝天无已经到了，还和第十天骄大战一场，我昨日出去游历时看到了，好强，最近的战斗越来越频繁，倒是让一些人出尽了风头。有一名自称天命大帝的家伙很不错，入圣中期的修为足以位列三千天骄榜大帝，就凭他，无名小辈。听着生灵们的议论声，秦军猛地睁开眼睛，天命大帝，一提到天命大帝，他就不禁联想到求命帝尊，那是一座高山，让秦军想起来都有些沉重，超越圣人的存在更是这方宇宙的远古传说。好在求命帝尊对他没有敌意，似乎是因为忌惮某个想庇护秦军的存在，秦军想破脑袋也想不到会是谁，他甚至猜测会不会系统的创造者，但系统很不屑地回了一句，系统至高无上，岂是求命帝尊这种级别的存在能创造的。不管怎样，天命大帝在线，秦军也不会去找他麻烦，两人之间其实也没有血海深仇。当然若是天命大帝依旧不识好歹，秦军可不会管什么求命帝尊，照杀不误。随着玄池开启之日
越近，越来越多的天才迎战成名。当然，像帝天无这样的绝代天骄本就有名，接连的战斗更是让他们出尽风头。李元霸和孙悟空一直努力克制着自己，否则早就跑出去战斗。这一日，秦军又在浏览神话商城。每一天，神话商城都会出现新的宝贝，秦军想为李元霸和孙悟空兑换趁手的法宝。与圣门开战，那些圣人的法宝肯定强得离谱，即便孙悟空成圣，怎能靠着金箍棒镇压所有呢？咦，有了！秦军忽然眼睛一亮，目光落在光幕中那根紫金色的铁棒上。混沌紫金棒，混沌灵宝，杀伐之宝，随心变大小，非入圣不可握动，价值7000亿名气值，简直就是金箍棒的升级版。价值7000亿名气值也很正常，毕竟是混沌灵宝，只不过秦军现在可没有7000亿名气值。虽然秦天帝之名已经在宇宙中广为流传，但他经常使用名气值，最近虽未使用，只剩下6000多亿名气值，距离7000亿还差一大截。秦军神情一动，看来接下来不能低调，不装逼怎能获得庞大的名气值。想罢，秦军忽然起身，让身后昏昏欲睡的孙悟空和李元霸惊醒过来，山谷内的所有生灵也齐齐看向他，包括裘无玉在内。秦军纵身一跃，飞出山谷，消失于蓝天之上。孙悟空和李元霸紧随其后。怎么回事？裘无玉皱眉喃喃道。他没有透露秦军的身份，若是让山谷内的生灵们知道秦军是秦天帝，估计要炸。现如今秦天帝已经是与杨北明平起平坐的人物，甚至超越杨北明，因为秦天帝是势力之主，手下的秦仙六神可联手击败杨北明，更别说神面强大的二郎神杨戬。陛下，你要去哪儿？李元霸追上来问道。孙悟空同样疑惑，不知秦军为何突然离开。秦军望着星空笑道，为你们赚宝贝。话音落下，他猛然加速冲出大气层。第1174章，何人敢与朕一战。轰轰轰，进入星空后，四面八方传来此起彼伏的爆炸声，虽然距离得很远，但秦军还是能听到，仿佛一场大混战，到处都是战斗。秦军继续向前飞行，既然要赚名气值，那就挑名气高的。猜谁的名气最高？帝天无。不过以他的修为，想要越阶挑战入圣境圆满的帝天无恐怕有些不现实。很快他落至一块陨石上，向周围扫去，到处都是星辰，隐约还能看见一场场好似烟火般的爆炸。秦军忽然长笑一声，朕乃秦天帝，何人敢与朕一战。大罗使仙境后期的他运足法力，长笑一声，响彻星空。孙悟空和李元霸听得目瞪口呆，完全无法理解秦军为何这么做，他们连忙掏出金箍棒和金鹏神锤，随时准备战斗。远方的爆炸声戛然而止，紧接着秦军三人能感觉到一道道气息向他们快速掠来，数不胜数，气息都很强大，汇聚在一起让孙悟空和李元霸头皮发麻。乖乖，原来陛下比我们还疯狂，李元霸喃喃自语。不过仔细想想也是，陪着秦军走到今日，多少看似不可战胜的敌人都倒在他们面前，秦军骨子里的那股拼劲并不输于他们。咻咻咻，一道道破空声传来，他们停在距离秦军三人千米外，有人族、修士，也有其他种族的强者，一个个都表情古怪地望着秦军三人。秦天帝，是听说秦天帝也要去圣门，没想到是真的。怎么可能？他们三个都才大罗境，怎么会是秦天帝？据说秦天帝很年轻，是比帝天无还恐怖的妖孽。咦，你们仔细看，那位大罗使仙的寿命似乎并不长，这么年轻，怎么可能是秦天帝？议论声从四面八方如海啸般传来，同时秦军能感觉到一股股神识扫向他，他泰然自若，白衣飘动，静等生灵们挑战他。虽然秦军在时空绝地和神话道场内待了超过20000年，但他现实的寿命仍在20岁出头。20岁的大罗使仙若是在宇宙中传开，绝对能掀起轩然大波，越来越多的生灵聚集而来，很快就形成一圈包围带，水泄不通。那一股股强横的气息让孙悟空和李元霸满脸戒备。没多久，帝天无也飞了过来，望着秦军的身影，他眼神无比复杂。第二天教夜南风，第三天教司空精选，第四天教昆曲，一名名绝代天骄的聚集，使得这一片星空的气氛变得无比沉闷。秦天帝，帝天无忽然开口，顿时引起滔天的哗然。果真是秦天帝，谁不知道帝天无在秦天帝手中吃过亏，所以在场只有帝天无能认出秦军来。秦军转头看向帝天无，饶有兴趣道，原来是百万年难遇一次的帝天无啊。此言一出，帝天无脸色瞬间难看起来，但他想起神皇的警告，双手握紧，强忍着不出手。秦军没有继续挑衅他，而是看向其他生灵笑道，朕在此，谁敢挑战朕，输赢事后不追究。如今的大秦天庭如日中天，许多生灵都怕秦天帝背后的大秦天庭报复，自然不敢挑战他。听到秦军的许诺，不少生灵怦然心动，当即就有一名妖族天骄站出来，人身马首，身披铠甲，气息充满暴力，一身黑色毛发与猩红眼睛，使得他好似从地狱走出来。三千天骄榜排行734名的玛煞，有人惊呼道，三千天骄榜内前千名皆是入圣，这位玛煞同样是入圣境强者，感受着玛煞的强烈杀气，
秦军眯起眼睛，挑衅地朝着玛莎招手。孙悟空和李元霸虽然紧张，但不担心，因为有伏羲藏于暗处，没人能伤害到秦军的性命。哼！玛莎顿时怒了，虽然对方是大名鼎鼎的擎天帝，但修为不过大罗使仙境后期，竟然敢挑衅他，孰可忍孰不可忍。玛莎气势一爆，势不可挡地杀向秦军，千米之距眨眼就掠过。秦军毫不慌乱，一掌拍出，大周天机星辰掌滚滚击到炎火，汇聚成一只火掌，速度快得不可思议。玛莎还未来得及反应，就迎头撞上火掌，火星飘散，当场吐血倒飞，直接从观战生灵们的头顶掠过，眨眼间就消失于星空深处。竟一尊大罗使仙秒败入胜，周围的生灵都张大嘴巴，半天回不过神来。饶是帝天武也不禁眼神冷下来，心中满是震惊。在他眼里，秦军只是极具帝王心术罢了，没想到本身天赋也如此厉害。但他也只是震惊，当初他还是大罗使仙时，同样能挑战入胜。下一位，秦军风轻云淡地说道。三千天骄榜排行700多名的家伙根本入不得法眼，李元霸和孙悟空看呆了，没想到秦军已经如此强，堂堂入胜在他面前竟这般不堪一击。很快又有一名入圣境天骄跳出来，修为达到入圣境中期，玛莎都败了，若没有信心轻松战胜玛莎，谁敢跳出来？这是一名人族天骄，手握两尺清风剑，一身素袍，气质出尘，面容看起来30多岁，眼神冷厉，显得颇为狠辣。李居杰，请天帝陛下赐教。素袍男子拱手道，说完便挥剑斩向秦军。刹那间，数不清的青针被斩出，由法力所化，如同暴雨一般，声势浩大。面对这样的攻击，秦军没有躲避，再次挥掌而出，大周天机星辰掌澎湃的击到炎火，化为一道高达千丈的火掌向前推去，将所有的青针都挡下来，继续推进，速度极快，看得李居杰眼睛瞪大，完全没有料到秦军的掌法神通如此恐怖。但李居杰终究是入胜中期，身形一晃就闪躲开来，后方的生灵们吓得连忙逃窜，使得火掌袭向星空深处。咻！秦军只感觉一阵风声从背后传来，他心神一动，瞬间施展天罡36变里的大小如意神通，化为蚂蚁般小，轻松躲过李居杰斩来的清风剑。紧接着他迅速变大，右拳自下而上砸中李居杰的下颚。身为极炎魔神的他修炼了不灭圣身，力量何其大，堪称恐怖绝伦。第1175章，未来第一天骄。砰！李居杰毫无防备的被秦军一拳击中下颚，差点把舌头咬到，意识陷入短暂的空白中，下一秒就飞起数万丈高，看得所有围观生灵齐齐抬头，画面十分壮观。秦军冷哼一声，地炎龙气瞬间溢出体内，化为10条火龙，咆哮着扶摇而上。龙气，好强大的龙气！有人惊呼道：“龙气只有帝皇者才有，能觉醒出龙气的帝皇放在宇宙中也少之又少。”秦军的地炎龙气掺杂着极道炎火，光是散发出来的气息就让人胆寒。意识还未恢复的李居杰被10条地炎龙气撞上，瞬间化为血人，整个人如同狂风骇浪中的一片叶子，身不由己。这一幕看得在场绝大部分生灵倒吸凉气，入圣境中期的强者在擎天帝面前依旧不堪。四，他真的是大罗使仙吗？我怎么不信？太强了，莫非他隐藏了自己的修为境界？好强的龙气，不愧是擎天帝，三千大世界中恐怕是找不出比擎天帝更杰出的帝皇，怪不得他如此狂妄，实力确实强劲。生灵们议论纷纷，交头接耳。与此同时，越来越多的生灵聚集而来，包括裘无玉和他所带领的100多名天才也来了。望着上方已经陷入昏迷，还被地炎龙气缠绕的李居杰，他们都不禁张了张嘴。李居杰身为前400名的天骄，名气可不低，竟落得如此凄惨形象。秦军收回地炎龙气，浑身是血的李居杰也落了下来，他的同伴们连忙飞去接住他们。星空再次寂静下来，全都望着秦军，目光充满了敬畏。秦军看起来年轻，但仅凭两战就证明了自己，此子不仅个人实力强，还能掌握偌大的大秦天庭，统御诸多绝世强者，让人很难理解他到底是如何做到的。陛下到底隐藏了多少实力？孙悟空喃喃自语，他不敢回想第一次见到秦军时其修为境界是什么，因为秦军的天赋让他想起来都胆寒。他十几年成就太乙散仙，原本以为自己天赋可以笑傲诸天，但和秦军相比简直弱爆了。秦军扫视一圈，笑道：“还有谁？此子战斗天赋好强，神通转换自如，而且法力远超同阶。”叶南风沉声道，布满血丝的眼中满是异色。司空惊玄也蹙眉盯着秦军，不知为何看着秦军，他莫名有种在看萧如水的感觉。旁边的昆曲同一脸色凝重，缓缓吐出一句话：“下一代第一天骄。”虽然秦军只战了2场，但霸道姿态展现得淋漓尽致，他们都是绝代天骄，眼光毒辣，就如同当初看帝天无崛起一样。咦，真的是他？被秦军从求命欲救出来的莫玄子也赶来，他在3000天骄榜上排行57名，入圣境后期的修为一出现，前方的生灵就自觉让道，不仅是他，天命大帝也赶到。望着万众瞩目的秦军，天命大帝表情复杂，似有不甘又有敬畏。
天命大帝是玄当大世界的绝代霸主，在秦军出现前牢牢霸占天下第一强者之位数万年，后败于东皇太一之手，再败入菩提祖师手下，如今他更是狼狈逃离玄当大世界，上一次又差点死在秦军手中，好在被求命帝尊救走。在这段时间里，求命帝尊教会了他许多，也提醒他不要与秦军争锋，至少现在不要。当他的心境再次恢复如初时，他仔细回想过去种种，忽然觉得秦军当真是前无古人的传奇人物，崛起速度太快，一路高歌猛进，现在更是宇宙中的顶级霸主人物，即便是高傲如天命大帝都有些佩服秦军。没有人了吗？秦军扫视一圈，轻笑着问道，若是能力压群蛟，此战肯定能扬名立万，让他冲击7000亿名气值，我来。这时一名交手人身的天蛟站了出来，他身穿黑衣，腰间配着两把长剑和一把刀，皮肤焦黑，布满鳞片，眼神阴冷，隔着老远就能感受到那股杀气。天蛟们大部分都心高气傲，排名越前越是如此。排名69的白三刀很快就有生灵说出了此天蛟的名号。白，秦军无语，这厮明明长得这么黑。白三刀可不知秦军心中的吐槽，双手拔剑，长刀出鞘，自动悬浮于他身前。他没有迅速袭上去，而是星空漫步，一步步走向秦军。五条地炎龙气猛然从秦军体内冲出，咆哮着来到白三刀前。面对地炎龙气，白三刀如同饿虎嘴下的小老鼠，气势都输了不少。这时白三刀猛然抬头，双剑快若疾风，身前长刀更是快速飞舞，迅速将五条地炎龙气斩散。强劲，白三刀不同于先前的马煞和李居杰，攻击无比强横，他只是身形一晃来到秦军面前，双剑高举，欲要将秦军碎尸万段。秦军眼神冰冷，心中猛然喝道，斗道秘字。刹那间他的气势猛涨三倍，几道炎火从体内爆发，好似火山一般，直接将白三刀掀飞出去，在空中翻跟头，飞跃数十里远，白三刀才稳住身形。他脸色被烫得滚红，隐隐冒烟，这是什么火焰？他喃喃自语道，眼神充满了惊惧。这时背后忽然传来一股杀气，赫然是秦军。秦军曾靠随机抽奖抽到过一项神通，名为神行万里，他在时空绝地内经常修炼，甚至改良了一番，隐隐有空间神通的奥义，万里之内快速腾挪。白三刀下意识转身瞥去，入眼的是一只巨大如山岳的火掌。好快，白三刀惊怒焦急，连忙挥剑，剑气与刀气缠绕他周身，锋利无比，交错袭向火掌。可惜距离太近，而且此掌比先前强了三倍不止，迎面撞上，白三刀瞬间被轰飞出去，浑身骨头不断折碎，一口逆血止不住地从嘴中喷出。秦军乘胜追击，穿透火掌追上白三刀，神行万里施展之下，他的速度快若红影，让许多天蛟的眼睛都跟不上。大罗史先强势碾压入圣境后期，昆曲喃喃道，表情无比古怪。帝天武脸色难看，叶南风和司空精玄都凝重地望向秦军。第1176章战帝天武。白三刀只感觉浑身快要散架，但这时秦军却是追上来，鬼魅般的速度让他胆寒。为何他这么快？他真的是大罗史仙吗？白三刀的心开始狂跳，先前虽然觉得秦军挺强的，但真正交手后才能感受到那份恐怖，如同梦魇一样。秦军一记鞭腿抽来，落在白三刀的腰上，刹那间白三刀双眼爆突，血水不受控制的从嘴中喷出，这一腿宛如盘古劈天，力量大无边。轰，白三刀跌飞出去，如同一颗重炮接连撞穿一颗颗星球，根本停不下来，让无数生灵瞪大眼睛。强弱入圣境后期，还是在极短时间内败于秦天帝手下，天命大帝脸色异常难看，没想到秦军的实力已经超越他，当初秦军只是靠手下，现在其本身战力也强大无比，他到底是怎样的存在？天命大帝的心无法保持平静，他可是得到求命帝尊的传承，求命帝尊乃是整个宇宙的远古传说，虽然他不知求命帝尊到底有多强，但他隐隐有一种感觉，求命帝尊若是降临此方宇宙，无人能敌。但即便如此，求命帝尊还是警告他不得再擅自招惹秦军，可见秦军背后肯定存在更强大的存在。干得漂亮，孙悟空兴奋地叫道，看着秦军显威，他没有羡慕，无比激动，反正秦军已经许诺要让他们成圣，成圣后他们绝对可以轻松打爆这个宇宙。帝天武脸色难看之极，因为他在大罗史仙境后期时可无法越阶轻松击败入圣境后期，秦军缓缓收腿，他知晓白三刀没有死，入圣终究是入圣，凝聚有圣骨，想死很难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秦军本身也有圣骨，乃是前世的圣骨，待他成就大罗史仙境圆满，想要突破入圣的话绝非难事，可以少走许多弯路。白三刀的落败让所有观战生灵久久难以回过神来，秦军眯起眼睛喝道，天蛟都这么弱吗？此言一出，整个星空顿时炸锅，狂妄至极，秦天帝太狂了，不狂敢称天帝。帝天无、叶南风、司空精玄、昆曲等绝代天蛟可都在场啊，太不自量力了，这才是我年轻一辈应该有的风采。
早闻秦天帝盖世无双，甚至比帝天无更加风华绝代。今日一见，名不虚传。生灵们几乎划分为两边，一半生灵怒骂秦军目中无人，一半生灵则崇拜他。早在之前，秦天帝三个字就是宇宙中炙手可热的名字，宇宙第一强者可是败在大秦天庭面前，锋芒太甚。司空惊玄眯起眼睛轻声道，俏脸上无比平静，似乎秦军根本入不得他法眼。帝天无、叶南风、昆曲则脸色阴沉，不知在想些什么。太牛了，莫玄子激动地叫道，虽然白三刀的排名低于他，但两人若是站起来，谁胜谁负他自己都不敢判断，更别说像秦军这般几个交手就解决白三刀。远方浑身是血的白三刀面色复杂地望着秦军，双手握剑颤抖不停，他还有杀手锏没有使出，但秦军更加深不可测，继续站下去他很难讨到好处，甚至可能惹怒秦军。若是秦军让秦仙六神或者二郎神出手，他背后的势力也会被连根拔起。此子圣门使者求无欲望着秦军，欲言又止，最终化为一声叹息。他忽然觉得被秦军操控或许并非坏事，他在秦军身上看到了另一种可能，一种让他想起来都胆寒的可能。另外除了初次相遇，秦军也没有再折磨他，使得他心稍安。身后的一群天才皆是瞠目结舌地望着秦军，他们不敢相信与他们待在同一山谷的秦军如此厉害，再联想到他们先前对秦军的不屑，他们顿时羞愧不已。随后又有几位天骄出手，修为皆是入圣境后期，无疑获胜。与此同时，聚集在这方星空的生灵已经突破10万之数，同时有不少生灵并非要入玄池，只是来打探情报。一时间，关于秦天帝轮番挑战天骄的消息迅速流传出去，秦天帝暂时未入3000天骄榜，全市接连战胜前百的妖孽天骄，让闻者直呼不可思议。秦军摆了摆手，凭借着大周天掌，他法力近乎用之不竭，最不惧车轮战，接连战胜入圣境后期的天骄，使得他的野心开始膨胀。要不要挑战前十的天骄？秦军目光扫向帝天无等人，若是击败这些人，他的名气值绝对暴涨，只是在不动用极炎魔神真身的状态下，想要击败入圣境圆满难度有些大，更何况是帝天无、叶南风等绝世妖孽。感受到秦军的目光，帝天无等人皆是皱眉，看来我们低估了他，这家伙简直比萧如水还狂，大罗史仙就敢挑战我们。昆曲喃喃自语，虽然已经看到秦军身上的锋芒，但他依旧不爽，好歹他也是第四天骄，竟然被当作猎物一般看。帝天无很想站出来，但一想到神皇的命令，他就只能憋住。司空惊玄乃是女流，再加上是第三天骄，自然不会主动站出来。这时秦军忽然盯上帝天无笑道，帝天无敢来一战，切磋一番，要挑战就挑战名气最大的那位。帝天无的排名或许低于叶南风、司空惊玄、昆曲，但百万年难遇一位的名头实在是太大，甚至可以说是当代3000天骄榜中的名气第一。轰！所有生灵顿时激动起来，没想到秦天帝竟然直接挑战帝天无，此战绝对劲爆，无论谁输谁赢，传出去后能惊动宇宙风云。超过10万双目光落在帝天无身上，使得帝天无的脸色阴沉的要滴水。神皇不准他再挑衅秦军，但秦军却主动招惹他，他能忍？帝天无寒声问道。你确定？他虽然忌惮秦仙六神，但还真没把秦军放在眼里，他可不是寻常的入圣境圆满。秦军淡然一笑，朝他勾手道，来吧，让朕看看你百万年难遇的名头是否掺杂水分。第1177章，何为最强天赋？嚣张到极点，帝天无从小承载着荣耀长大，怎能忍得了如此挑衅？他缓缓踏出一步，两道金盘从他背后浮现出，如同两颗小太阳，耀眼无比，霸道绝伦的气势从他体内爆发，让十多万生灵呼吸一滞，饶是叶南风都不禁诧异看向帝天无，暗道这家伙又强了。昆曲眼神也变得凝重起来，暗骂帝天无竟然藏拙。司空惊玄则满目异彩，他与帝天无早已互生情愫，只是没有捅破那层纸罢了。天命大帝望着秦军挑战宇宙最具盛名的天骄，握紧双拳，他自负，虽然自认不如秦军，但也没有把帝天无放在眼里。在他看来，得到求命帝尊传承的他迟早超越帝天无等天骄，但没想到秦军现在就能挑战这个层次的强者，让他心里无比难受，总感觉秦军会将他甩得越来越远。看到帝天无虚空走来，秦军微微一笑，他倒要看看这位被誉为下一代最强天骄的家伙到底有多厉害。四道大道升天轮从背后冒出，旋转着散发着刺眼金光，这一幕让生灵们脸色古怪。帝天无的金盘和秦军的大道升天轮颇为相似，但明眼人都能看出大道升天轮更加玄奥，轮盘上刻着各种远古图文，活灵活现，这是什么？帝天无脸色虽平静，但心里却是震惊起来，他的金盘乃是神皇所赐，据说这是神皇参考无上神通之成，毫不夸张地说，整个宇宙
就这两个金盘，名为升天轮，乃是先天至宝。秦军可不会管帝天吴的心理活动，当即迸发出五条帝炎龙气向帝天吴袭去，大战瞬间爆发。面对来势汹汹的帝炎龙气，帝天吴迅速闪避，身形快若瞬移来到秦军面前。台长砸来，秦军反应也极快，台长与帝天吴对拍，轰，双掌相击，一股凝为实质的冲击力呈圆形荡开，惊得观战生灵们连忙暴退。孙悟空和李元霸看得紧张不已，帝天吴散发出来的气息让他们如同仰望高山，自然会情不自禁的为秦军紧张。两人队长的身影仿佛形成画卷，双方皆是风华绝代，让许多生灵深深记入心中。秦军微微皱眉，下一秒就弹飞出去，翻了几个跟斗，迅速稳住身形。他还未抬头，背后的四道大道升天轮便向上堆积而去。当，只见帝天吴握着大斩灭斧砍在大道升天轮上，刹那间无数火星迸发，秦军只感觉不周神山压在身上一般，沉重无比，好在并没有被帝天吴一击斩落。怎么可能？帝天吴双眼瞪大，大斩灭斧可是他引以为傲的神通，其锋利可斩灭显圣境以下任何存在，可惜他面对的是修炼了不灭圣身的极炎魔神。同时大道升天轮来历神秘，坚硬到令人发指的地步，愣是挡下了他的大斩灭斧。秦军抬头，几道炎火从七窍中喷出，绕过大道升天轮和大斩灭斧向帝天吴袭去。感受到几道炎火的炙热，帝天吴不敢拖大，迅速退开。电光火石的时间却是让观战生灵们看得倒吸一口凉气，在他们看来，秦军和帝天吴各击退对方一次，最重要的是帝天吴退了一次。秦天帝太厉害了吧，竟然能击退帝天吴。比起帝天吴，秦天帝明显更年轻，你们仔细观察，他的根骨绝对在万岁以下甚至更低。我的天，帝天吴要成为他人的踏脚石了，难以置信。没想到秦天帝强到如此地步，光是击退帝天吴，秦天帝已经算是赢了，他才大罗使仙境而已，真正的神话啊。秦天帝各方面都算得上前无古人，生灵们激动不已，孙悟空和李元霸更是狂叫不停，天命大帝满脸冷汗，不敢相信秦军如此强，其战斗气息让他都心惊肉跳。叶南风、昆曲、司空惊玄三位绝代天骄更是眯起眼睛，秦军又超出他们的意料。帝天吴眼神无比冰冷，脚踩两道升天轮，双手高举，法力迅速凝聚出高达万丈的白色巨斧，大斩灭斧比先前一次强了何止数倍，先前只不过是临时瞬发，现在可是充分调动法力，攻击力不可相提并论。没有废话，也懒得说狠话，帝天吴一斧斩下。见此，秦军心中怒笑道，斗到秘字，怒怨状态，斗到秘字让他战力翻三倍，怒怨状态燃烧自身血气使战力翻倍，即便没有开启极炎魔神真身，秦军的气势瞬间飞跃，宛如饿狼化猛龙，双掌全力往上推去，滚滚法力呼啸而出，同时夹带着极道炎火。大周天机星辰掌，这是他最强的一记神通，烈焰巨掌扶摇上，与万丈巨斧撞在一起，掀起滔滔风暴袭向八方，火浪狂猛，吓得观战生灵们接连后退，包括叶南风、司空惊玄在内都不敢硬碰极道炎火。这到底是什么火？昆曲怪叫道，可惜没有人能回答他。难以想象的冲击力一波接一波的扫向四面八方，摧枯拉朽，让一颗颗陨石星辰破碎。秦军咬牙，双臂颤抖着，帝天吴居高临下，眼神冰冷，但若是仔细观察可以发现他的双臂同样在微微颤抖，只是不如秦军明显。好强大的力量，他真的是大罗使仙。帝天吴开始怀疑人生，原以为自己的天赋举世无双，但遇到秦军，他忽然觉得自己其实是凡胎，若是他知晓秦军乃是宇宙最强种族后裔，或许会宽慰。朕！帝天吴怒吼一声，双臂猛然向下压去，宛如劈天神斧般的大斩灭斧直接劈开火掌一条口子，隐隐要将大周天机星辰掌斩为两半的架势。与此同时，数百里外，一名黑衣青年饶有兴趣地望着这一幕，青年面容普通，眉宇间透露着一股难以形容的自负和狂态，他望着秦军和帝天吴的战斗，喃喃道，一名大罗使仙竟然能和帝天吴斗得旗鼓相当，有意思，看来我真的是小舅外宇宙。此青年正是第一天骄萧如水。第1178章大斩灭斧。萧如水，人如其名，如水一般平静，在浩瀚星空中，他的气息近乎虚无，使得生灵们都没有注意到他的到来。突破显圣境后，他本要前往古圣地道，但忽闻圣门大开，广招天才，他就对此产生兴趣，没想到刚来就看到一出好戏。对于帝天吴，他还是很熟悉的，待他达到十万岁，三千天骄榜必定属于帝天吴叱咤风云的舞台。当然现在的帝天吴还很嫩，他更感兴趣的是秦军，小小大罗使仙竟然和帝天吴战得难解难分。秦天帝吗？萧如水喃喃自语，神情若有所思，刚闭关出来的他也经常听到秦天帝的名头，与之挂钩的就是杨北明，无敌强者杨北明竟然败在秦天帝的手下面前，虽然是以多欺少，但依旧让萧如水很震惊，他有幸见识过杨北明的风采，
历历在目。与此同时，秦军和帝天无化为两道流星在宇宙中不停的碰撞，各种神通他们信手拈来，战斗节奏快得不可思议，让人不敢喘气。银数十道地炎龙气长啸着袭向帝天无，但帝天无脚踩升天轮，恰似瞬移般频频躲过，杀至秦军面前，以指为剑直刺向秦军的双目。当四道大道升天轮猛然重叠在他面前，将其挡住，强大的力量震得秦军身体不由自主的颤动，丝丝血气从他体表溢出。开启怒怨状态的他无时无刻不消耗着血气，尤其他还同时催动了斗刀秘字，血气流逝速度更快，不如此疯狂怎能与绝代天骄战得旗鼓相当。秦天帝太强了，竟然战了这么久还未被帝天无拿下，秦天帝这是要一飞冲天啊。我怎么有一种预感，今后数一年秦天帝将成为宇宙主角。你们傻吗？没看到秦天帝被压制吗？帝天无战得多轻松。你才傻，秦天帝才大罗使仙而已。生灵们议论纷纷，越来越多的生灵被秦军折服，开始为其呐喊。不仅是人性，万灵本性也是如此，当对方达到让他们难以望其项背的高度时，若无仇恨很容易产生崇拜之情，更何况秦天帝横空出世，一场场战绩已经让他成为传奇。这种感觉，秦军一边战斗一边兴奋地想到，他感觉到全身血液都在燃烧，紫薇地心道果更是转动的疯狂。无论前世今生，秦军本身就很喜欢战斗，尤其是这种酣畅淋漓的战斗，使尽浑身解数，爽到爆炸。帝天无施展最多的神通就是大斩灭斧，交手间秦军对大斩灭斧的理解越来越深刻，他的紫薇地心道果可不是寻常的紫薇地心道果，能剖析敌人的神通，曾经秦军在观天大会时就使用过。紫薇地心道果似乎很懂他，普通的神通根本不复制，唯有对于秦军来说有帮助的神通才会复制。由于帝天无境界高出秦军太多，再加上大斩灭斧过于深奥，使得紫薇地心道果无法瞬间复制其神通。好在不断战斗的过程中，秦军依靠紫薇地心道果悟的越来越多，周身有大道升天轮守护，头顶悬浮着三把死绝刀，双掌挥动大周天掌，脚步腾挪，神行万里，地炎龙气和几道炎火时不时冲出他体内。秦军展现出的战斗天赋惊世骇俗，怎么可能他竟然能同时施展各种神通。帝天无从各个方位攻击秦军，心中无比震惊，死绝刀可吞噬生灵的生气，帝天无即便不知其厉害也聪明地躲开，但想要破开大道升天轮的防御实在是太难。帝天无越战越怒，久久拿不下秦军，让他感觉到了羞辱。陛下当真是，孙悟空望着秦军的身影感叹道，但话没有说完，因为他已经不知该用什么形容秦军。旁边的李元霸也陷入震惊中，嘴巴久久难以合拢，那些曾与秦军有过交往的生灵也都是如此，其中包括天命大帝、莫玄子、裘无欲等。我没眼花吧？昆曲咂舌问道，他原以为自己给秦军的评价已经很高，没想到还是大大低估秦军。叶南风眯着眼睛不知在想什么，司空惊玄冷着俏脸，眼中隐含担忧之色。我就不信。帝天无愤怒咆哮道，凝聚出一把长达三万丈的大斩灭斧，霸绝气势让所有生灵感觉到惊心动魄的威压。就在这时，秦军忽然抬起双掌，掌心互对，几道炎火和法力交杂着从掌心中冒出，化为一把烈焰巨斧，越来越大，眨眼间就高达万丈。这一幕让无数生灵哗然，帝天无更是瞳孔放大，不敢相信自己所看到的场景。他，帝天无张大嘴巴，双手高举着的大斩灭斧都忘了砍下去。叶南风、昆曲、司空惊玄、莫玄子等等所有天骄瞪大眼睛，皆是活见鬼之色。秦天帝也会大斩灭斧？不可能，如果他会，先前为何不施展？难道是在战斗中领悟的？帝天无发了，秦军可不会，尝尝朕的大斩灭斧吧。秦军兴奋地挥动烈焰巨斧劈去，大斩灭斧可是帝天无的标志性神通，现在被他学会来对付其原本的主人，他不禁感觉刺激，感受着那股刺脸的热浪。帝天无惊醒，当即将自己的大斩灭斧挥去，他的大斩灭斧终究强于秦军的大斩灭斧，从体型上就可以观测一二，这种领悟力，远方的萧如水眼睛一眯，闪烁着异光。这一刻他已经把秦军视为竞争对手，即便修为远弱于他，但秦军的天赋足以让他正视。轰，两把大斩灭斧砍在一起，迸发出的冲击力以火浪白雾形态向四面八方席卷去，所过之处一切皆是泯灭，秦军和帝天无的身影也被淹没，强光照在所有生灵的脸上，将他们震撼的表情印刻成永恒。今日一战过去，即便秦天帝败了，威名肯定也暴涨，他的天赋绝对超越了号称百万年难遇一人的帝天无。正在观战的叶南风忽然感觉到了什么，下意识回头看去，吓得他脸色巨变，只见萧如水不知何时出现在他身后，神不知鬼不觉。第1179章一手镇火海。萧如水，叶南风脸色难看的咬牙道。此言一出，昆曲和司空惊玄猛地回头，他们身为三千天骄榜前五的存在，周围都没有天骄敢靠近，此刻其余生灵又关注着秦军和帝天无的战斗，所以都没有发现萧如水，就算看到
也不会震惊。第一天骄在外宇宙一直都是极为神秘的存在，它存在，但很少有人知道它的真实面貌。萧如水目光盯着前方的无尽火海白雾，似乎没有把叶南风三人放在眼里，但他的出现却是让三人感受到无上的压迫感。这家伙有意思，幸好你们快满十万岁，否则走了我还有地天吴和擎天帝压着你们。萧如水轻声笑道，让叶南风三人脸色无比阴沉。爬到他们这个高度，谁不垂涎第一天骄之位？每一代第一天骄即便超出3000天骄榜的岁数限制，也能名留青史。反观第二天骄、第三天骄，一旦退出3000天骄榜，很快就会被人遗忘。第一光芒万丈，荣耀在身，后面的名次都将暗淡无光。萧如水，你都达到险胜，为何还要来玄池？司空惊玄咬牙问道，眼神颇为复杂。然而萧如水不理会他，目光一直望着前方，让司空惊玄尴尬不已。轰轰轰，火海之中两道身影疯狂对碰，爆炸声此起彼伏，震耳欲聋。借着火海，秦军愤怒地变为极炎魔神真身，有滚滚极道炎火遮蔽，他也不怕暴露身份。进入极炎魔神真身后，他的气息瞬间暴涨，战斗力超越极限，甚至超越他的前世。在帝天吴的视野中，秦军身上的极道炎火与周围的火海没有区别，只感觉秦军身形拔高数倍，但他依旧不惧，法力护身，免受极道炎火的伤害。秦军欺身而去，一腿带着撕裂一切的霸道力量砸去，砰的一声巨响，帝天吴直接被轰飞出去。下一秒，秦军脚踏神行万里，来到帝天吴身后，再次挥掌而出，一番攻击比先前快猛数倍，将帝天吴拍回火海深处。帝天吴被打得措手不及，如同沙包一般，在火海内被打得飞来飞去，愣是无法脱离火海。秦军的拳脚何其沉重，饶是入圣境圆满的帝天吴都险些有些吃不消，但这已经是秦军的极限，想要战胜帝天吴还是太难。火海不断扩张，引得空间都开始波动起来，炙热的温度向整个星空蔓延而去，让越来越多的生灵聚集而来，围观的生灵已然突破30万之众，还在快速增加。关于擎天帝大战帝天吴的消息也迅速传开，即便胜负还未分，两人的对撞也极具噱头，竟然还未分出胜负，你们感觉到了吗？擎天帝的气息越来越强了，难不成擎天帝要战胜帝天吴？不可能，帝天吴可是能越阶挑战绝世强者的存在，境界差距又如此大，怎会输给擎天帝？我也认为帝天吴在放水，免得擎天帝输得太难看，再发号施令，让大秦天庭为难他。生灵们指指点点，能目睹这样一场大战，即便入不得圣门也值了，再战下去可不妙。萧如水喃喃自语，说话间缓缓抬起右手，看得叶南风三人满脸冷汗，一只漆黑的法力巨手瞬间凝聚出现在他们面前，长达数千丈，在萧如水的操控下猛然向前冲去，掀起阵阵狂风，卷飞沿途遇到的生灵。黑手眨眼间扩大十倍，达到数万丈，直接拍在无尽火海之上。正在战斗的秦军和帝天吴之感觉骤顶坍塌一般，一股难以形容的力量忽然落在火海之上，直接将火海拍散，狂暴的力量将秦军二人挤压飞出去。秦军瞬间解除极炎魔神真身，斗到密字怒怨状态，画面无比震撼，倒映在所有生灵的眼中。生灵们齐刷刷地转头看去，目光落在叶南风身后的萧如水身上，不出手则已，一出手则惊九天。这一刻的萧如水撕开平和的假象，气势恐怖绝伦，即便他表情平静，但散发出来的气息在这一片星空中鹤立鸡群，远超其他生灵，完全就不是一个界面的存在。秦军足足退开数千里，气血震荡，惊得孙悟空和李元霸连忙飞来。朕没事，感受到两名手下的急切担忧，秦军摆手沉声道，目光跟着落向远方的萧如水。此人是谁？好强，比帝天吴强大不止多少倍。帝天吴同样不好受，回头看向萧如水，眼睛顿时瞪大，怎么是他？他为何要出手？帝天吴的心瞬间乱了，萧如水是他要超越的目标，但现在还无法超越。面对第一天骄，他难免有些紧张，因为神皇都对萧如水经常称赞，认为萧如水是下一位杨北明，甚至会超越杨北明。数十万双目光落在萧如水身上，他表情淡漠地说道，你们两位都有成为第一天骄的资格，何必现在争个你死我活。帝天吴一听冷哼一声，便转身向星空深处飞去，连秦军都不看一眼。萧如水出手，他自然不会再继续，否则接下来他很可能要面对萧如水的怒火。这一幕让所有生灵愣住，帝天吴就这么退了。此人是谁？他站在叶南风、司空惊玄身后，莫非是？难道他就是传说中的第一天骄？很可能，若真是他的话，帝天吴退战就说得过去，早就听闻第一天骄可能来玄池，没想到是真的。生灵们议论纷纷，见识到当代年轻一辈中的最强者，他们怎么能不兴奋？萧如水深深地望了一眼秦军，四目隔空相对，轰！刹那间，秦军仿佛感觉到一头青面獠牙的恶魔在对自己张牙舞爪，无匹的威压向自己淹没而来，但他乃是极炎魔神，怎会畏惧？目光对峙数秒，萧如水微微一笑，
然后收回目光，消失在原处。生灵们开始互相交流萧如水的身份，使得第一天骄变得不再神秘。此人到底是何方神圣？秦军皱眉，不知为何萧如水让他感觉很不舒服。第1180章玄池开。萧如水和地天吴相继离去后，星空再次变得喧哗起来。从表面上来看，秦天帝和地天吴斗的旗鼓相当，只是第一天骄出手打断罢了，所以秦天帝并没有输。这样一想，生灵们兴奋无比，就连第一天骄都说秦天帝和地天吴可能是下一代第一天骄，此战完全可以说是封神之战。这一次秦天帝证明了自己，他并不只是单纯的靠手下，他的个人天赋也强得一塌糊涂，甚至比地天吴更加超绝。地天吴号称百万年难遇一位，那秦天帝呢？千万年还是一亿年难遇一位秦天帝？各方势力的探子和独行侠们纷纷把消息传出去，相信要不了几天此战将轰动整个宇宙。呼，秦军深吸一口气，即便他使出浑身解数想要战胜地天吴还是太难。地天吴毕竟乃是入圣境圆满的存在，甚至能力战出入显圣境的大能，秦军若是能战胜他，就代表着其拥有力敌显圣强者的能力。陛下还好吧？李元霸关心地问道。先前萧如水出手也把他们吓到，因为境界差距太大，萧如水给他们的感觉就如同秦仙六神一般，强到深不可测的地步。秦军摇头一笑，目光往其他方向扫去。经历一场大战后，星空弥漫着硝烟，好似仙雾一般，远方生灵们的生灵在其中若隐若现。孙悟空挠头问道，刚才那人就是第一天骄吗？确实厉害，他曾自号齐天大圣，就说明他也好名声，对于三千天骄榜自然感兴趣，不过他修为太低，没资格入榜。此战过后，秦军必将强势杀入三千天骄榜内，接下来秦军也没心思再战，与地天吴战个平手，想来其他天骄也不敢再挑战他。叶南风、司空惊玄以及昆曲也不知何时消失不见，想必是追逐地天吴或者萧如水去了。走吧，秦军轻声道，说完便转身向来的方向飞去。孙悟空和李元霸紧随其后，见此莫玄子也连忙追上去，好不容易再遇秦军，他怎么能放过抱大腿的机会。天命大帝望着秦军离去的背影叹息一声，没想到才过去如此短的时间，无论是势力还是自身实力，他都已经被秦军远远甩开。我自称天命，呵，可笑的天命。天命大帝自嘲一笑，转身离去。目睹秦军与地天吴的大战，使得他信心被秦军再次重创，裘无玉也回过神来，急忙追向秦军。他带领的100多名天才同样如此，他们现在和秦军在一个山谷休息，泡金湖的机会很大，谁会想错过？以前不知者不罪，现在知晓秦军就是秦天帝，那位权势滔天的秦天帝，若是能结交，实为一番机缘。秦军离去后，生灵们也开始退散，不是所有生灵都拥有秦军一样的自信和实力，自然不敢群挑天骄。另一边，地天无非像一颗绿色星辰，他眉头紧皱，心情极度不爽，若是再给他时间，他有自信击败秦军，至于杀死他得给神皇面子，留秦军一条命。可惜千算万算，半路杀出个萧如水，他感觉体内有一股怒火在燃烧，随时要破膛而出。站住！就在这时，萧如水凭空出现在他前方，惊得他连忙停下来，一身普通黑衣，整个人气息尽无，很难想到此人就是第一天骄。地天吴脸色瞬间难看起来，他咬牙问道，何事？在秦军出现前，他心里就一位竞争对手，就是萧如水，其余人例如叶南风、昆曲都不被他放在眼里，在他看来这些人他迟早会超越，唯独萧如水他很难赶上。现在又出了一位秦天帝，你刚才差点死了，你知道吗？萧如水双手环抱于胸前，冷笑道，眼神充满了鄙夷，似乎在嘲笑地天吴的愚蠢。差点死？地天吴吓了一跳，沉声问道，你什么意思？认为我不是秦天帝的对手？不是秦天帝。萧如水摇头一笑，地天吴顿时沉默，旋即脸上露出惊悚之色，莫非是秦天帝最出名的不是天赋，而是手下强者无数，他这样的身份出行怎会不带手下？一想到这儿，地天吴冷汗淋漓，别辜负了神皇对你的看重，他可是认为你能超越我。萧如水摇头一笑，话音还未完全落下，他的身形就消失得无影无踪。地天吴悬浮在原处，心中羞怒无比。回到山谷之中，秦军盘坐在地上开始休息，孙悟空和李元霸拦在他面前，帮他挡住莫玄子等天才。秦天帝还记得我吗？莫玄子啊！莫玄子兴奋地向秦军招手，听得秦军嘴角抽搐，怎么到哪儿都有这家伙。其余天才也跟着向秦军打招呼，但秦军可没有心情理会他们。滚！孙悟空怒吼道，虽然修为不如这些天才，但仗着秦军没有生灵敢骂他，只能舔着脸散开。裘无玉复杂地望了一眼秦军，也没有前去打搅。随后几日，秦军都不再离开山谷，但这颗星球的生灵确实越来越多，大部分都是仰慕秦军才赶来碰碰运气，若是能结交秦天帝，绝对是福缘。秦军看着自己暴涨的名气值，心情越发美妙，再这样下去应该能在大战胜门前达到7000亿名气值。秦军欣喜地想到，手握混沌灵宝极限觉醒后的孙悟空会有多强，他很期待。
大概过去六日时间，玄池终于要开，一圈极光照亮整个星球，穿过高山海洋，掠过秦军所在的山谷。裘无欲腾的一下站起来，郑重地说道，玄池即将大开，尔等做好准备。此言一出，所有生灵都起身，包括秦军在内，都在期待圣门到底是怎样的场景，一方小世界还是另一个宇宙。跟我走，别掉队。裘无欲说完就纵身跃起，一名名生灵紧随其后，好似流星群般向天外飞去。来了这么久，秦军都未曾去过玄池，因为玄池没有出现，前方那里一团亮光，不知源自什么。